今天冰箱到了，送货上门，给我姐给我买的冰箱。可是送过来呢，发现一个问题，进不去，非得拆包装，不拆包装进不去。这是一个海尔的，拆包装估计可以。电梯有点小，要我帮忙不？不需要哈。没事，不用这么紧张。这冰箱该放得进去吧？回头电梯放得进去，我家放不去。啊？你家放不进吗？应该没关系，应该是按尺寸买的。一级人效，还有一个灰色的。防盗窗装好了，热水器装好了。涛哥给我买了一个洗衣机，明天到。今天先把这个冰箱放进去，停2天。我看他们是驮，好像好驮一点，是不是？来，帮我拉，新的拉新的，新的全部拉新的。帮你的。他们干这个也很辛苦啊，一天要送这么多货。早上9点多。9点不到打我电话，等一会我来开门。没容易的。还有轮子是吧？有啊，没轮子那得了。我以为直接驮了。后面一张轮子哈。它可以斜一点。我感觉驮会好驮一点啊。最近这几天没有更新视频，是因为在这边搞卫生啊，然后买点东西，计划9月份啊，国庆节之前搬进去住啊，所以零零星星的有那么多事情要去做啊，买这些东西也要精挑细选。然后主要一个方面是口袋里面没钱，买东西呢就要仔细的打算啊，货比三家呀，然后要看质量，要看价格，对吧？比如说这个冰箱啊，老板开价5000块钱，我开价我还他3000，他肯定当时不会答应。那我们就要耗一下，要磨叽一下，是吧？一次肯定买不成，要多走2趟，不断的试探。主要是因为口袋里面没有钱哈，不能太爽快了啊。会不会很重啊？应该150、60斤是有哈，主要是太大了不好搬，没地方抓手。它轮子不转吗？还是没揪到方向？我的大把手吧。要不抬也行，来。抬。倒那里，倒它。可以倒是吧？就这样。哦。扶住啊。有2个轮子卡住了是吧？不是，前面有轮子，后面没。这里有轮子，后面有轮子，前面没有。哎，对。那你们专门送这个就应该很清楚啊。不是每种品牌不一样。哦。啊。好。
看看这架能进不？刚才师傅说不拆包装没法进。那撑。哎，你嗰邊摸嘢，嗰種領子不是關鍵，領子在北角邊。哦。還是慢慢撐一點。刚刚好。等，我來幫。撑。这个电梯好小气。要給你貓開你雙壓對哈。好。哎，你開雙壓對。嗯，你按得到吧？哎，可以，你雙壓對哦。啊，好。好了，上来了。不要重头了。背面撞一两下没事，前面少磕就行了。啊，等一下，往里面推一下，往里面推一下。哎，推一下，里面推一下。不好弄。好的。再拉，你上面转一下。好，可以。还是得专业，还是你专业老板。哎，我不专业，就是这样子的，我也刚才就想说。还有。看来冰箱还是不能买太大的。放哪里吗？就那里。那个卡锅那里，放得进去吧？那个卡那里。哪里？对。你买的时候凉了几岁的耶？凉了。凉了就放不进啊，没凉就那个。这个柜机也装好了，后面换了一台。一开始买的那台外面放不下，百叶窗里面放不下主机，后面换了一台啊，换了一台更贵的，新密无风感。哇，这风凉凉的，真舒服。抬上去是吧？对，要抬一下，因为那时候有个坎没打掉，就做了一个木板的台子，把它垫平，能放下吧？可以。你掉了它就建立封得好哈。先把插座熄了吧。老姐赞助一台冰箱，回头电视有人赞助了，然后洗衣机，回头涛哥赞助，那就爽了啊！灶有人赞助，明天来装。热水器有人赞助，不得了。主打一个白条。南面白条可以吧？啊？可以吗？可以吧？小心。到位了吗？到位了啊！还太宽了。没事。它就这样到位了。没事，那个木板可以往外面拿，它就4个角嘛，你抬起来，我把木板拿出来。拿了，刚才就要拿出来。我怎么知道你那个是移动的？老板。好，可以，就把这个放平了吗？放平了。后面尽量顶到窗户了。它外面这里是圆的，顶到玻璃的。还可以稍微往前来一点点。它可以调，还不能就可以调。这它是往前倾的。要调一下角，把这两个角稍微调高一点，要把它调直立，这样子，往里面，它现在是往外面倒，把这2个角稍微调高一点，
下面一段白的，你松一点就可以了。没有，它是平的。不是，它是要往下面、往后面倒一点。你看它，我感觉它是往前面侧的。你看这里这么宽，那上面更窄。这是没缝的。不是，下面那个两个角调一下就好。哎，跟它拧一下。哪里搞的？它是铁皮。铁皮后面跟后面的窗户撞到了也响。你松一下就好。把这两个角调一下。可以吧？可以吧？我这边调到了，你那边再调。放着看一下，放着看一下。这底下这个可以转。这样可以，可以。可以可以。好做好了一点。看吧，看。还是不太稳，你那边那个还要多调一点。你这边还矮了一点。你那边多调两下。好。不要看下面，主要是看那个整体。现在平，现在差不多。要看整体的哈。你们应该更专业一点。没有。不是，我感觉要不然就是还是靠这边一点吧，那边多留一点，啊。这个随便你。这边靠拢一点，靠拢一点这边。旁边给我推呀。插吧。好。可以。到，可以。啊。歪了。有点歪哈。还是有点外倾，因为底下靠到了窗户，上面没靠到窗户。这个架子，这个角比那个台子矮一点，木板也有矮了一点。但是可以调啊，还可以调。那怎么调的？还可以调，还可以转，还可以抬松一点。对。不要急往靠，等下把玻璃搞碎了。没事，是先装着架子，拧螺丝，把两个角稍微拧松一点，你抬住它，我来拧。好，可以，给拧到底了。这个一次性装就装先把这个撕掉啊！打开来试。还是有点轻，哎，算了吧，就这样吧。然后回头插电用是吧？先停2天。这个木板做的也。哎，木板它这个我也不好讲啊，因为肉眼是看不出来的。签还是老板？好，签字是吧？好，哪里签？就那个单。好。这是从赣州发过来是吧？就签那里就行了是吧？好，辛苦了。下的脚，水都没有准备好，不好意思啊。走啊！好，辛苦了。没事。啊，全靠你们帮忙。太客气了啊。那个至少1个小时插电啊。好的啊，我知道这个可以。啊，要让它静止一下。行吧，有点挡窗户、挡光，可以了。反正别人送给我的，我都说好看、漂亮 ，OK 啊。下次这里面可以冻一头猪，冻一头羊。下面可以冻整块的，把这个抽屉拿出来，下面冰冻，上面冷藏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拜拜吧啊。